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4月18号。昨天比特币是跌了3%，主要的原因还是昨天有聊到的，美元指数短线在$100附近这个位置是有一个支撑区啊，或者今天再来跟大家聊一下美元指数在短线里面还有哪一些现象，有可能反弹的位置会到哪一个位置，也是比特币如果回撤的点位。因为我们今天要来跟家人们猜一下，下一次比特币如果从周线的买点，怎么利用这个超级趋势指标来找比特币下一次的买点。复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或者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上面有更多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我们先来看一下比特币价格，昨天是有提到有可能美元指数最近是要反弹啊，因为去年的时候在美元指数的高位月线里面是跟大家猜到这一个最高点差不多是在1110附近啊，它这个位置是月线里面很重要的一条长达十几年的一个压力线，倾斜的一个压力线。有时候压力跟支撑不是水平的，有时候有可能是倾斜的。比如说美元指数在04年、05年到这个06年的两个低点连起来，它历史上有好几个高点的位置，08年、09年、15年、16年，在月线里面这几个高点压力是一直过不去啊，包括2022年的这个高点也是过不去，包括去年的时候也是有一些国外的一些大佬也是有在看，他们是讲美元指数趋势是非常的强势，可能要干到110或者120。后面我是再找了一下它的一些压力，就是这一条黄色的线压力是非常的重，没有去这一个110或者120，所以现在整个中长线的趋势，美元指数是下来，但是短线昨天是有跟大家提到，这个位置是有很重要的一个支撑区啊。前面这个低点如果跟这个低点我们连起来去观察，如果我们连到前面的这个月线里面啊，就这两个高点是在20年的5月份的跟4月份的高点，这边是有一个支撑区啊，所以有时候支撑跟压力它是水平的，有时候支撑跟压力这个 N 型的高位它就是水平的，目前支撑还是支撑。而且昨天是有跟家人们聊到，美元指数在周线里面，它上一次的这个低点是比这个低点低啊，所以短线在周线里面，那这一个 KD 指标是有一点背离，所以我的观点不排除加上这个美元指数已经是跌了7周了，所以我个人观点短线看会不会反弹。那我们再看一下短线的反弹，我们去留意一下美元指数反弹的高点会到哪一个位置，也有可能是这一波比特币整理的低点会在哪一个位置，到时候可以做一个买点的动作。那我们先观察一下美元指数在日线里面，比如说从114的高点到这一个100块附近，上一次其实它反弹的一个位置也是接近0.38的位置，压力是过不去啊。那这是整个中线的压力是在106附近，不过短线这一波美元指数的一个回调，昨天是已经是走了一个吞噬，现在是又反弹了一个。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比较短的一个波段，它的0.38其实是很接近这一个高点跟这一个高点，大约是在102或者是103附近，这个位置是有一个很重要短线的压力区。我们尽量观察美元指数，也就是上方103的这个压力区，短线会不会过？有可能比特币回撤的一个支撑位，前面是有跟大家讲过，这边有一个矩线，那很重要的一个支撑区，也就是这一根 K 线上影线，包括这两根 K 线上影线的位置，大约是在$28,800。不过日线比特币的形态，我们要思考一下，既然这个位置美元指数在强势的情况下，有可能主力在这个位置也是思考，美元指数如果要走强一波，比特币这个位置会不会继续整？那我们如果短线的图形，这个位置会不会是一个矩形支撑？是短线在这个$28,800附近。万一它这个位置支撑守不住，那我们要思考一下，主力目前在日线里面整个大长线整理的形态，有没有可能类似上一次1到2月份这个位置一个箱体区间震荡的一个区间，要反一点，有没有可能这种挖坑的位置？所以中线的买点，今天再来跟大家聊一下，当时这个位置为什么希望大家一定要给我重仓？如果在去年的时候没有听我建议的一些朋友，2万下方
喊多是喊了1年。那我们今天要思考一下这个位置目前的这个矩形跟这个矩形主力在想什么。我们要思考一下当时1到2月份的这个矩形它画的一个区间，它是拉到高位以后矩形震荡，先挖坑，然后再上去再挖坑，然后利用一波下杀的洗盘，洗到位以后急着拉上来。那这种我们要思考一下主力的心态是什么心态，它是利用短短2天或者是不到1周的时间，从这个2万涨到这个接近27000、28000的高位，也是说明主力的决心，他是不希望再让一些市场上的散户买到更低价格的比特币。那现在行情来到这个位置，我们要思考一下，前面是先破这个矩形，再突破这个矩形，后面又挖坑。那这一次既然过了这个矩形的高位，短线就防一点，不要破这个28800不能破。如果回到这个矩形，那说明这上方主力又是在画陷阱，整个日线里面的中线主力是又在画陷阱。如果是破了这个支撑位，那我们要防一点，它有没有可能再挖到这个陷阱下方？也就是之前有跟大家讲过，一般像这种突破至少也会不会有回踩一次这个高点的位置，因为这个高点位置大约是在$25200是中线很重要的一个，或者是长线很重要的一个比特币颈线的突破，到现在没有踩过。所以现在我个人思路就是短线我们先观察吧，因为最近多单也没有继续操作，我是在想办法，如果他真的把这个位置给破，我可能要等有没有可能来到这个位置的时候，要不要把杠杆倍数给拉高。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在周线里面它这个超级趋势指标。其实这个指标在周线里面，如果是长达1年多的下跌，我们尽量去观察第一次出现这种 buy 信号的时候，你如果是后知后觉像这种低点没买的话，我个人观点有压回的点位。上一次为什么在这个位置压回破2万的时候，当时希望朋友们一定要再去重仓，就是因为它这个指标是超级趋势指标，趋势都已经出来的。2023年初的时候，你这种位置是应该要做追加的，如果没追的话，有这种压回的位置，该买还是应该要买，就是这个2万的位置。所以现在是这个趋势是还在，如果它这个位置整理，我们细心观察一下，就这一根 K 线突破以后整理的3个，那这一根 K 线在周线里面现在是压回这整个区间有没有可能是很重要的一个中线的矩形整理区间，它时间会不会拉长？所以如果是它趋势在的情况下，昨天有画到一个趋势，它如果是要横盘，那我们下一次要找买点的位置，就是利用它有压回的低点，或者是接近这一个超级趋势指标的时候，到时候去观察有没有买点的位置。因为我们可以看一下，比如说比特币在20年7月份，它也是在17年、18年整个熊市进行了1年多，后面是09年有一波出牛的行情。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疫情爆发以后，这边是在分流的一个位置，刚启动的位置来了一个 buy 的信号，也就是在2020年的7月份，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它后面是不是涨上去压回来，这个位置还是价格离这一个超级趋势指标是非常的远啊。反正有这种压回，该买还是要买。所以我个人的观点，如果我们观察一下目前的位置，就是这一根涨上去，看一下有没有可能像这一个，它会不会这样子压回，就是这个位置整理会不会有这种压回，有这种压回的位置接近超级趋势指标的时候，该买还是应该要买啊。然后我们再来观察一下比特币日线指标的一些形态啊。日线里面目前的指标是在双时差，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20MA 的一个支撑位，我们先观察吧。其实这个20MA 目前也是很接近，就前面这个矩形的一个高点的一个支撑位，所以这一次整理观察，不要把这个20MA 给破。最后还是一样，可以点我们的 YouTube。